现在我要滑下去了。你们好呀，你们好呀，你们好呀，你们好呀！现在我们要滑下去了，我是第一个。这是蓝色的隧道，我滑下来啦，我变成了蓝色的颜色。蓝色的颜色，我是蓝色。下一个我是红色的滑梯，我要滑下来啦。这是红色，红色的颜色非常的好。红色的颜色。下一个，这是一个什么呀，小朋友？这是一个什么呀？它是棕色的皮肤，黄色的衣服，它是黄色的衣服。黄色，这是一个绿色的滑梯，绿色的衣服变成了绿色的衣服，它是绿色的颜色，绿色的颜色。宝宝学颜色，这是紫色的滑梯，它的颜色是紫色的。这个小女孩变成了紫色的衣服，紫色的颜色。小朋友宝宝学颜色。Wow. 红色铅笔1，橙色铅笔1、2，黄色铅笔1、2、3，绿色铅笔1、2、3、4，蓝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，棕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紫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浅蓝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粉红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黑色铅笔1、2、3、4、5、
9、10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